小子，你啷个不钓了啊？你才来的嘛？哎，大爷，你看我这个汗水，现在温度都40多度了，这个人坐在这里都受不了，那个温度高了，鱼也不开口。你看我这刚来啊，我饵料都没开啊，我不钓了，我回去休息了。哪个说的哦？虽然说那个人噻，那个鱼在水头的鱼它又不怕噻。道理是那个道理，大爷，你还是钓鱼高手，怎么了？你还不要跟我懂。像那个天那个温度40多度嘛，最适合钓那个草鱼和青鱼了。哎呀，管它草鱼、青鱼好不好钓，我都不想钓了啊！我这温度太高了，我人受不了，我得回去休息了。任凯，你家钓，你钓嘛，免费让你钓。免费让我钓啊？啊，你没听错，你到底看我说那个40多度那个温度好不好钓草鱼和青鱼？算了，我还是有点了解的。你这个免费钓，我还是不敢钓。算了，我回去休息。哎呀，你那个年轻人，管你是油盐不进。我怎么了嘛？我不钓鱼而已。我再退一步，你钓再多的你都带起手，而且不收你钱。这太阳没打西边出来呀，大爷，你啥子情况？那个太阳是从东边出来的，是西边喽。就等于说是钓鱼不收费，我钓到的鱼还都可以拿走。哎，对头，钓多少拿多少嘛。哎，钓多少拿多少走。大爷，你这都一把年纪了，你说话你可得负责任。大爷说话，你大爷哪子说话没说话嘛？我这里个牌子的，大爷。那你随便你啷个那个嘛？那表弟钓一下不？钓啊，那个呆男得跟着一会儿。那我真钓了啊！真钓嘛？我都手到你钓嘛。那行，好。大爷，你懂得还怪多的嘞啊！你知道这个温度越高，草鱼越好钓啊。那我自己懂得。那我就开饵钓了啊！哎，不，你钓之前我给你定个规矩。干什么？要收费啊？要收费我不钓了啊！那都不存在，不是在收费。那是什么？你把现在都是12点了啊，我又没收你费，只允许钓起2点钟。钓2个小时？哎，钓2个小时。那没事，我钓1个小时就行了，我也不贪心，好吧？哎，还有点儿，我知道你放鱼的时候，生意不要搞得太大了。为什么呢？对吧？周边村民那些要休息，要午休，你还影响别个的嘛。哦，这个你理解一下。好，行，那这个没问题。哦，先把这个泡泡球给它泡了啊！这么高的温度，今天我们的钓法就是进攻性钓法啊，直接搂浮。OK， 既然是钓草鱼跟青鱼，杆子今天我就用一只创威凌天4代6H 的啊。这6H 的杆子要是钓到草鱼跟青鱼了，那就是狂拉硬拽啊，一点都不带虚的。前期饵料上大一点啊，把频率搞起来，把窝量做大。搂浮就是一个频率跟窝量。哎，来了，就这么快啊！刚走。爷大爷，来，快，超爷！哦呦！我的天！我说这个温度是好钓啊。哎，是的，这个温度好钓。大爷，哎，你要是钓鱼的话，你肯定是个高手。你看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哎，温度越高，草鱼跟青鱼好钓。你看，这就是青鱼嘛，青鱼。哎，太牛了，大爷！这鱼也抄得好啊！哎呦，这青鱼不是很大，就是小了点儿。哎，那么我不挑啊，这就不放下去了啊。这个你说的都可以拿走了啊。拿走嘛，拿走。啊，可以啊。人生一句话。哎，对，说话得讲诚信啊。这个青鱼，哎，2斤多啊，管他的，也不要钱。你别心痛啊，这个鱼钱我就钓1个小时，我不钓2个小时，好吧？啊，那我清楚啥子哦？我跟你说哈，你还是要钓深点鱼大过去，它还是有点怕热，大过来都过深点把凉过去。哎呀，大爷，你今天啥子情况啊？你没啥子情况。我都有点快要不认识你了。好，没事，我先钓啊。哎，接了一下，又吃了，就是这么快。走，感觉又是个青鱼。哇，这条可以。哇，这个风先生，我的个，大爷你先别急。我知道。哦，我的个，这个大。
哇塞，我操！这杆子中青鱼了哈，那一点问题没有，你看，直接就给它拔起来了。哎呀，它怕你，大爷，自己家的鱼，它，哎，你好好抽哦。哎，对，哇，大爷，你这水库里面这个鱼的皮毛，现在是越来越漂亮了。哇塞，你看这个，肯定是啊，这个大母亲，那个年轻们那个都还要漂亮。这3句话不离老本行，你这那大爷。老子说的老实话。哎，这一条15斤了啊！我们现在钓的基本上全部都是青鱼啊。这种情况下的话，草鱼为什么钓不到？哎，现在我直接把铅皮给它推到漂座下面啊，让饵料下沉的速度更慢，摆幅更大，草鱼的话就更容易去接口了。底下还是青鱼比较多，哎 ，OK 啊，就这样，估计这一竿就要中草鱼了。接口，这个是接口。吃皮了！哇，可以，这是那个黄金鲫啊！哇，这个巨大呀，这个还有大的，太阳底下都金光闪闪的哟，这个。大爷，要不我就不钓了嘛？我这样钓着，我都替你心疼了。这个那个才行喽，不钓不得行。你来钓少的钓2个小时，你要钓1个小时。大爷，你找虐呀！你这我不钓还不行啊！现在啊是的，不管那个多，你给我钓。我跟你说嘛，是恁个的。平时那个鱼我都舍不得吃，你顺便你要钓嘛，你多钓点嘛，我这里拿2条去吃噻。你自己的鱼你还要吃啊？哎呀，你不管那个多，你给我钓嘛呀！好，那行，那没事，我给你钓，这个又可以啊！哇，可以，哦呦，还是个那个黄，又是这个黄金鲫啊！我这黄金鲫怎么这么大呀？这黄金鲫，哇，这个皮毛漂亮。这个可不是鲤鱼啊，就是鲤鱼，其实和那个工程机的结合啊。喂，哎，这个又可以啊，这个又可以。哇，你个乖，大爷抄鱼。我勒个天，这条鱼不小啊，这条还要大些。我晓得你过刀啊，过刀。我跟你说，没钓了。怎么了？你不管嘛？怎么不钓了呀？你这个大爷，你不是刚才说让我多给你钓点吗？你干什么？我干什么？把鱼全部给我带起走。啊？鱼我全部要带起走。不，你等会儿，你怎么全部要带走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是要拿起走噻。你想嘛，你家里钓鱼我都没收你钓费。你是没收钓费啊？你刚才说好的钓起来不收费，然后钓起来的鱼都给我呀。哎，你收的我的溜条头吧，跟你溜了条都够意思了噻。那你把鱼腹还给我呀？鱼腹这么大。这啥子情况啊你？哪个人过来钓鱼的？啊？你们是哪儿来的？你谁呀？我水库的老板啦。这水库不是刚才那个大爷的吗？他大爷的！那水库1年前都包括我在经营了。啊？你还不晓得呀？你走起来招呼都没打钓鱼。不是，大哥，不好意思，我真不知道那个大爷去年就把那个水库包给你了。不晓得没关系，你来钓鱼没打招呼，把我的鱼也勾上了，罚款500。啊？